欢迎来到新闻频道，明星们很高兴您订阅了该频道。国庆档预售票房突破6800万，谭健次新片逆袭登顶，反超刺杀小说家2。随着2025年国庆假期的临近，中国电影市场再度进入一年一度的黄金档期。作为与春节档、暑期档并列的3大档期，国庆档向来是国产片的必争之地。从2017年羞羞的铁拳，到2019年我和我的祖国，再到近2年的长津湖、志愿军系列，几乎每一年都会有影片借助国庆假期的观影红利，创造票房奇迹。而在距离2025年国庆档影片正式上线不足24小时之际，预售总票房已经突破6800万含服务费，整体市场热度远超去年同期。更令人意想不到的是，在预售榜单格局中，一匹黑马突然崛起。由谭健次主演的犯罪动作片《震耳欲聋》以2308.32万预售票房，33.9%的票房占比强势反超此前长期领跑的《刺杀小说家2》，一跃成为新晋预售冠军。这场票房榜单的突发逆转，引发了业界与观众的高度关注。为何一部定档在10月4日晚间的影片，能够在短短数日内完成反超？而前作票房口碑双赢的《刺杀小说家2》，又为何在预售阶段出现掉队？国庆档的整体格局是否会因此改变？这些问题都值得深入探讨。震耳欲聋，类型、演员、营销3重加持，造就黑马逆袭。首先要看到震耳欲聋的成功并非偶然，而是类型、演员、营销3重合力的结果。1. 类型精准匹配国庆档需求。影片以犯罪动作加警匪追凶为核心卖点，故事围绕刑警队破获跨国军火走私案展开，枪战、追车、爆破、近身格斗等高燃场面密集出现。从已曝光的预告片来看，无论是雨夜追逐还是仓库对峙，都极具视觉冲击力，完全符合国庆档观众要爽、要燃、要刺激的观影期待。在市场数据上，这种类型优势直接转化为更高的购票效率。震耳欲聋以9.7%的上座率领跑国庆档新片，意味着观众想看就买的转化率极高，不再犹豫观望，而是直接选择锁定票。2. 演技派流量谭健次撑起市场关注。作为近几年内娱崛起的中生代代表，谭健次在《长相思》《猎罪图鉴》等作品中积累了庞大的粉丝群体和路人缘。与传统意义上的流量小生不同，谭健次身上的演技派流量标签，让他既能带动粉丝集中购票，又能通过口碑赢得普通观众。这一次，他在震耳欲聋中挑战卧底警察，角色设定亦正亦邪，既有职业冷峻，又暗藏人性挣扎。为了贴合角色，他在开拍前减重15斤，并专门学习格斗术，甚至有数场高强度动作戏坚持不用替身。这些敬业细节在路演与采访中被频频提及，也成为影片提前积攒口碑的关键。3. 营销节奏精准破圈。片方在宣发层面也打得非常巧妙，提前半个月，震耳欲聋便在短视频平台密集释出军火库对峙、雨夜追车等高能片段，并打造谭健次新片动作戏好疯等话题，单条预告播放量突破1亿。更有创意的是，影片联合公安系统官方账号推出反诈科普特别视频，将娱乐性与社会性相结合，实现跨界破圈传播。这一操作不仅增强了影片的公共话题度，还拓宽了受众范围，从粉丝向走向了全民向。可以说，震耳欲聋的逆袭是市场对类型、演员、宣发3位一体的积极反馈。刺杀小说家2前作口碑加持，为何出现预售掉队？
与震耳欲聋的迅猛崛起形成鲜明对比，刺杀小说家2的表现则稍显掉队。要知道，作为前作票房突破10亿的热门 IP， 这部续集原本被视为国庆档最大热门，猫眼想看人数高达 36.4 万，位列新片第一。然而截至目前，该片预售票房仅为 1348.36 万，占比 19.8%， 与此前预期存在落差。那么，它为何在预售阶段被反超？1. 类型门槛导致转化率不足。影片延续了小说世界影响现实的设定，并在续集中加入了多重宇宙与神话生物的元素。虽然这种奇幻设定拥有强烈的视觉优势，但也意味着更高的理解成本。对部分普通观众而言，复杂的叙事逻辑与概念设定可能成为观影门槛。相比之下，直白爽快的犯罪动作片更容易转化为购票行为。2. 排片优势未能完全转化为票房。在排片端，刺杀小说家2拥有 22.5% 的排片占比，高于震耳欲聋的 8.9%。但从上座率来看，它仅为 1.3%， 远低于震耳欲聋。这意味着虽然影片在影院端获得了更多资源，但观众的实际购票效率并不理想。3. 长线潜力仍然值得期待。当然，这并不意味着刺杀小说家2会在整体市场上败下阵来。它的上映日期是10月1日，预售周期更长，加上奇幻题材在国庆假期的合家欢属性，有望在口碑发酵后迎来票房反弹。视觉奇观与情感共鸣的结合，或许会让它在长线竞争中释放后劲。国庆档百花齐放，多元类型分流市场。除了这2部领跑影片外，今年国庆档还有多部新片形成合力，共同构建了一个百花齐放的格局。志愿军：浴血和平以 1032.86 万预售，票房位列第3。这部志愿军3部曲终章延续了宏大叙事与震撼战争场面，吸引了大量主旋律观众，预计在长假期间会持续走强。动画电影《三国的星空》第1部预售 680.60 万，凭借三国 IP 与国风美学，主打家庭观影市场，尤其适合亲子观众群体。黄渤主演的《浪浪人生》以 409.74 万预售，票房进入前列。影片走温情喜剧路线，试图通过小人物励志题材打动大众情感。整体来看，2025年国庆档形成了犯罪动作领跑、奇幻 IP 紧随、主旋律与动画分流的多极格局，充分体现了国产电影在题材与类型上的多样化。行业观察：类型适配与演员号召力的市场价值。通过震耳欲聋与刺杀小说家2的对比，不难看出2点行业规律。类型适配性极为关键。国庆档观众偏好直观、刺激、情绪浓烈的类型。震耳欲聋的快速上位，正是犯罪动作片与档期需求高度契合的结果。演员的个人号召力正在成为市场变量。谭健次的演技派流量既能稳住粉丝，又能辐射大众，这种双重拉动力在如今的电影市场显得尤为重要。同时，刺杀小说家2的暂时落后也提醒我们 IP 续作要在保持风格与降低门槛之间找到平衡，否则极易出现想看多、购票少的转化困境。未来展望，谁将成为国庆档最终赢家？随着国庆长假的正式到来，各影片的票房走势将更加清晰。可以预见的是，短期赢家凭借高转化率与舆论热度，震耳欲聋大概率在前期取得领先优势。长线黑马依托合家欢属性与视觉奇观，刺杀小说家2有望在中后期实现票房反弹。稳健输出志愿军、浴血和平则会在主旋律观众群体中保持稳步增长，形成坚实票仓。最终谁能笑到最后，
还需看口碑的发酵与观众的真实反馈。但无论结局如何，2025年国庆档已经展现出国产电影市场的活力与竞争力。震耳欲聋的异军突起，证明了类型片在档期选择上的精准适配。刺杀小说家2的暂时落后，则揭示了奇幻续作在风格延续与受众扩大之间的微妙博弈。国庆档的竞争不仅是票房数字的角逐，更是国产电影在题材创新、演员号召力与营销策略上的一次综合较量。可以肯定的是，当越来越多的影片能够在类型和市场之间找到精准契合点，中国电影的未来将会更加多元而繁荣。